马库斯·拉什福德刚买的劳斯莱斯发生了严重的事故后，被马特花了18万英镑买了下来。他原以为修复这辆豪车不会花费太多，可没想到维修过程中遇到的困难远超预期，需要更换的零件价格昂贵的令人啧舌。单单一个车门下的踢脚板就要4400英镑，甚至1/4面板的价格都要9000英镑。马特无论如何也无法接受这样的高昂费用，于是他决定再花9万英镑购买了一辆二手车作为零件车。当车子到手的那一刻，马特立刻开始行动。他首先拆下了前后的副车架，然后将其清洗干净。然而马特很快发现，拆下的零件看上去比原车的还要旧。他意识到原车只跑了1000英里，而零件车已经跑了5万多英里，显然这使得零件质量相差很大。于是他决定将这个副车架拆解，尽可能保留原车的部件，因为他明白原车的零件无疑比零件车上的要好得多。接下来马特将副车架重新安装到车上，他已经更换好了引擎的支架，现在只需要按照步骤把所有的零件安装回去就可以了。尽管如此，在安装过程中，马特的内心依然充满了不安，他担心车子撞击得太严重，即使有一处弯曲或错位的地方，都会导致上螺丝时出现问题。幸运的是，整个安装过程相对顺利，只是当他安装刹车盘时，遇到了一点小问题。马特发现隔热罩比刹车片要高，这意味着刹车盘几乎没有起到应有的作用。在安装刹车盘时，马特心里不由得想到了 Manzorin。他原本以为这个刹车盘会有很大的不同，但其实它也是宝马的盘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。这也让马特明白了一个道理：世界上没有什么是最好的，只有适合才是最优解。安装刹车盘完成后，马特发现车上还存在着弯曲的地方，甚至连下部前防撞杆和喇叭都有问题。于是他再次